底怎么迟迟不敢表态？后来人家说，其实还有一点很重要一点是什么，你知道吗？嗯、他不是除了要躲避议会监督啊，他怕他太早表态，太早成为候选人，他就逃避不了啦，对不对？嗯，所以绝对不能露馅 ，OK？ 那与其露馅，不如逃避，逃避还可以制造一点假象、幻想，距离就是美。观众朋友，各位小新超人 Plus 全球华人，大家晚安。这两天我相信大家关注到2024总统大选，距离这一场总统大选在20241月13号登场只剩下8个月的时间，全球都在关注台湾的总统大选。那么国民党也好不容易终于征召侯友宜确定来参选，不过呢，侯友宜在已经确定之后呢，做了一个动作呢，他拜会了前台大校长啊管中明，这个非常有意思哈。我们来请教于美美，这样的一个组合，如果有一天管中闵是他的副手的话，你觉得是管爷管侯友宜，还是侯友宜管管爷呢？如果有外宾的到访，你觉得侯友宜旁边要站的是管爷，还是站的一个翻译呢？还是说，这个管爷台大校长来管一个贼头？好，我们知道侯友宜呢叫他贼头嘛，这个态势我们应该怎么看？然后联合报公布的民调里头，哎，侯友宜为什么民调会滑落了5个百分点？来，我们邀请时事评论家也是非常好的一个朋友于美美来跟我们做解析。美美晚安。小君晚安，大家晚安。来，谁管谁啊？谁管谁、啊、管爷管侯友宜，还侯友宜管台大校长？我跟你讲，侯友宜现在想到先不管这个，先骗票再讲。骗票？对、啊、为什么要找管中闵？很简单，因为侯友宜在深蓝里头他真的不太具有票房。那大家觉得他是这个蓝皮绿骨，那更何况这一次跟郭台铭的伤痕事件，我觉得深蓝的当然就是更不兼容他 那这个时候你怎么来抓住深蓝的心？好，管中闵第一血统正确，对不对？然后第二呢，他有这个知识界的这个形象哈、虽然管得住吗？管爷来管草包，但是你是从坏的一面来看，从好的一面可以说，侯友宜压力好大，要补他的不足嘛。侯友宜嘛是破书呢，虽然大家要查一下他论文，对不对？可是管中闵大家当然会觉得说，他确实是学术上应该是比侯友宜要真材实料，所以在这方面呢，又当过台大校长哈、好啦，对知识界啦，这反正呢，这个这些呢，可以跟他有互补形象的关系哦。不管说是省级，不管说是一个是草包，一个是好、一个是还中研院的院士，前台大校长。那当然还有一个就是说，过去有所谓的卡管案啊、那可能很多朋友呢，大家呢有这个印象，但是我们来回忆一下好不好，是哈。说真的哈，我说这个卡管案，而且我是看的是很受不了哈。明明人家说这个叫诈赌啊，这个好像跟助理人家诈欺犯一样哦、就变成大学的脊梁，他现在不出了这本书吗？而且有人在炒作，这等一下我们来讲。那当初为什么有卡管这个事情啊？其实一开始是这样子的，你管中闵，你要这个当啊、你要去遴选这个校长、OK， 那是你的权利。是，可是你是不是做一个读书人，一个大学校长最重要的是什么？台大第一学府，你不是知识要够，你品德要够，这是第一位吧？结果他怎么样？他没有诚实揭露，他没有诚实揭露什么东西。原来在台大说校园自主，他们有这个遴选委员会、遴选委员没票都非常重要，居然发现里面有个遴选委员蔡明星，谁？富邦集团的老董。好吧，那蔡明星又跟管中闵是什么关系呢？因为那管爷管很大，你知道吗？他居然管到富邦去了，他是富邦的独董。那我请问你哦，独董他还可以决定薪资的呢，独董是要监察这个集团内部的呢，独董有没有很有分量？当然有分量，可是独董也领很高的薪水。那我请问你啊，有没有利益回避？当然有嘛，你担任这家公司的独董，这个集团的总裁是遴选委员会，台大的遴选委员会委员，而你现在 要来申请争取台大校长的资格，要遴选委员会这一关要过关，请问你要不要揭露？要吧，是没有揭露就被检举了。OK， 这只是最重要，最后没有利益回避，没有利益回避，他会没揭露嘛，对不对？对，哦，他要利益回避的可多了嘞。然后再来又被发现什么？不止这件事情哦，我真的觉得管爷真是身材有道，你知道吗？他当过马英九时代的政务官，对不对？那他呢，在政务官的时候，哎，你还可以长期在
报纸写社论、欸、是叹息呢、欸，对，有稿费的呢、欸，专栏作家呢、欸，一周刊呢、欸，写的两档呢，哎，对，写了两档呢、欸，啊，我请问阿甘未使？未使呢，你进母瓜呢？你这有没有算业外收入？是哦，但是我用笔名，大家不知道。对他只用笔名。我问你，那 这是不是又是一个诈骗？这是这是不是规避？你有没有违反法规的问题？是、嗯、对不对？因为它变成你常态性的收入嘛，你每个礼拜都写，你每个月都有嘛。好，这第二个，第三个更不得了了。我请问你哦，嗯、他当过国发会主委、欸，哎、嗯，对不对？他也知道两岸关系的敏感、欸，嗯，哎、欸，他跑去中国好多个学校。他兼职哎、欸嗯，他兼职他有呈报吗？好像也没有呈报啊。啊我这样读懂的事情没讲，这个赚稿费的事情没讲，是去中国兼职没讲。嗯，你有多少隐匿？我请问你，这种人你可以当台大的校长？所以当年我觉得卡管是有道理的，而且哪里卡管卡他诈赌，我们这样要找法规来。你这个人真的不合格嘛、嗯？你当然要一定的门槛要筛选嘛，就被丑化成说的卡管。拔管哈，呼吸不顺畅，这样好卡管。临时委员后来还是送上了台大校长的位置给他。你知道吗？因为台大校友会里头，他们有一个长期的、嗯、很有力量，当过台大校长的陈伟昭嘛，郑秀玲这大学的脊梁，他真的是有良心有风骨。嗯、他就说这个校友会里头，他长期把持嘛、嗯，所以台大校会议里头其实是非常消极的嘛，甚至他也揭露说，后来他透过好多学界、嗯、政界的管道压力。到最后好了，你上任，他变成一个受害者、欸嗯。他明明是诈赌、欸，他变成大学的脊梁、欸，我的老天啊，这不是很讽刺吗？好了，那这个已经有点像古墓奇兵了，你知道，都已经几年前的事，怎么现在突然间热炒了、欸？你不觉得很奇怪吗？是，欸、对不对？我不在乎啊，侯想说，欸、我跟你半斤八两嘛，我长期游走。黑白两道之间，我有这个特殊的经历。那你管爷呢？你管爷操守，某种程度虽然备受争议，还是过关了。是啊，那管爷就像你所讲的，我可以吸收深蓝的选票，深蓝选票刚好是我侯友宜最缺的，因为在党内被骂，我是变色龙啊。对啊，对啊，我就吸收深蓝选票，嗯，我还可以制造舆论包装术卡管。哦、管中闵变成大学的脊梁，很有风骨，都是民进党在搞意识形态政治恶斗，而且在丑化民进党。你说最近你跟检议院聊天，对，检议院发现一个非常有趣的铺陈，对我现在就要讲这一整套。这是多久就开始？他发现是在征召之前就发现了吗？当然当然、啊，对，是这样子啊。那时候呢，因为于燕他出书嘛，是、哦，那所以他也要打书啊，对不对？他要宣传他的书，那他也非常注意看。是于燕说他好。用尽的力气，知道他的书出版的第一周，他发动所有的人脉，拼命去冲，去冲，去冲。好，社科类他冲到第五名，噔噔噔噔就搞了，对吧？对对，他就非常关心。那我请问一下，台湾最大的图书网是什么？博客来、啊，对不对？是哦，第一名，卖给我名，给我第一名，原来就是管爷大学的脊梁。哎，拜托哎，我请问你哦，管中闵一般人会很熟悉吗？卡管案你还会再谈吗、嗯、他已经是古墓派的了，怎么突然间变成当红榨汁机、嗯、而且对不起，他不是只有一周第一名，他社科类于燕说他真的去追踪好一段时间了、啊、他长期社科类，他社会科学类他是冠军，好吧，那问题是更奇特的还在后面，就很多人定期在买他的书了。那不止这些，他发现一个更有趣的现象、嗯、我请问你小军，我们一般人看书哈、嗯、看社会科学一定是比较冷门比较少的，对不对、嗯、你会去看什么旅游啊，心灵啊，什么美容保健养生啊、嗯、好，还是一些这个畅销作家的小说什么之类的，那个如果说是第一名哦，美食什么介绍、嗯、你觉得那个是很正常。嗯哼，天哪，那管爷啊，可以打败一干人等哎、欸，好几次冲到百大不分类书籍的前几名。我问你，你觉得可能吗？合理吗？后来他就去探寻熟悉这个网络书市的朋友，他上面去调查的结果是什么？知道吗？这表示有人非常有心、非常刻意的，在比如说博客来的排行榜、畅销排行榜要揭晓之前，就去大量买进。欸、各位，这不容易耶，你要投下多少资金、嗯、他不是只有一次两次，他是已经一阵子了耶，铺陈、嗯、已久了，谁在后面这样买，愿意这样买，买了又大量放送、嗯、我请问你有没有把它垫高了，然后其实那时候他出来开记者会的时候，我群组里头、哦嗯、就几个蓝色的、哦、我们就会参加各种群组，你说管爷出来开记者会，对，什么大学脊梁、嗯、对哦，
甚至一些轰炸，你知道，我真的是收到不知道多少人在那边推荐，就开始了。是 OK， 然后他有舒适畅销书，好像大家对他很同情、很肯定、很认同，好，然后又可以放送出去，发送给很多人看。好，接下来就有趣了，你知道吗？前几天我们发现有个媒体人，在一个成衣商，姓朱，好不好？大家都知道了哈，岛内哈，讲讲几年几千万，几对岛来，大家想看卖哈，在那里面讲讲讲，哇，讲得很大声，他就说。哦，卡管案是发生在赖清德当行政院长的时期。嗯，我们虽然没有直接证据，但是太多迹象一一显示，卡管案的操盘人就是叫赖清德。而且黄道口令的代际，我光个白天，赖清德管得了这个吗？不可能嘛！哈、嗯哦，我了解赖清德也绝对不是这种人。那我去探寻，我讲话我负责，我告诉你，绝无此事。可是我告诉他讲喽，在自媒体，在这个陈医商的姓朱的这个人的自媒体都先讲哦，他的自媒体有一定的流量，然后接下来大量放送，那我就说第二天一定有好戏看，果然第二天好戏来了，中差时报哈，大家知道我在讲哪一家，四版头就是大大的操盘手赖清德，消息来源呢？不用啊，他就说，哎、欸，就引述那个，就那个人讲的话，引述朱学恒就好了，不朱学恒，就是他的来宾嘛，哈、姓杨的媒体人啊讲的话啊，那个人是深蓝到爆炸，好不好？深蓝到有时候一闪一闪亮晶晶，还红红的这样，就足够做到四板头哦，就做到四板头啊，好了，他们的网络平台又继续讨论，是煞有介事，是陷害忠良啊，一代知识分子啊，大学校长啊。被卡管啊，被阴谋斗争啊，后面操盘人一看就是可耻，就是赖清德，厉害不？有没有一整套？各位，这套路都是很熟悉啊，很熟悉、啊。比如说先丢到PPT， 对，然后隔一天可能变成中时联合的头版头，哎，政论节目开始讲了，然后开始发烧了，对，然后你说哦，赖清德原来是来阴谋这头，弄起一嗨，是厉害吧？又讨好了深蓝。又丑化了民进党、又争取了知识界、对不对？年轻人想啊，对嘛，民进党就搞这一套嘛，这样。那我请问你，是有没有一时好几秒？那请问一下，为什么时间都刚好这么密集？有没有一个完整的套路出来？有哎、我发现国民党这次很厉害耶，他们所谓的 F 四哦，那我觉得民进党要不要 F 五啊 ？F 四 ，F 四哪四个？来，共个餐，这个那个撕心裂肺的徐巧芯，徐巧芯，游淑慧。王宏威、罗志强、各位，他们仅在选不分区，你没有看到吗？他们有在选区经营啊？没有哎，整天在空战丢议题，抹黑术，不是这样吗？好像最近有什么 IMB，哦，看到欧亚都亏钱，哦，一看命大残回无力。我那天碰到林佳龙的好朋友，他讲得很生气，他说名单这样写，林佳龙根本没去，可是林佳龙就变成榜上有名，好，或者说某个场合，好啊，刚好那个人有出现，你就跟他交情匪浅，就是这样给你抹黑啊，那你怎么办呢？可是我可以告诉你，国民党到现在出来哦，他用这些负面选举抹黑术，好，然后来遮掩什么，来设定议题。第一，你民进党被动挨打。那我先丢议题了，我就先设定印象，对不对？我在大街上打人，你要用多少分力气来澄清？但是民进党如果老实讲，被抓住的这些相关的照片，不能说这完全是一个抹黑跟造假。当民进党，你必须要主动提出说明，甚至你的危机处理到底够不够？这个就是我要讲的。如果对于在野来讲，我揭弊是我的胜选方程式，我的揭弊有理无理，选民会做最后的判断。你如果是一味是造谣抹黑，反作用力还是会打到你自己啊。对啊，我告诉你，我现在看到什么哈？我们就比如说用 IMB 这个来讲，我必须要讲，各位一定要注意这件案子，不可等闲视之。这件案子我认为是他们精心挑选过的。第一，台湾诈骗严重，对民众非常怨言，是对不对？所以诈骗哦，集团首脑你就有感了，因为很多人被诈骗过金钱过。第二，政商勾结，原来民进党嘛，赶快欧啊！民进党以国民党化，民进党假党假体，吃相难看呐、啊。国民党赶快啊，是不是？我跟你，我跟你讲，就刑事跟国民党赶快。但是我跟你讲，这个不是要污蔑国民党的支持者，但是我必须要讲，我们平心而论，绿营支持者的道德标准更严格一点。好，国民党我干嘛赢机器价嘛？关系关系啊。人民哈、中心选民、国民党的集中型。是。民进党你当初是靠清廉打倒威权、爱乡土起家的，对不对？
你不应该国民党党内标准啊。我觉得哈，这个民进党支持者对这个事情高度去检验、高度监督是事实。身为在野党，国民党看到了，如果民进党如此堕落、穷追猛打，我觉得也是天经地义的事情。那重点是说，像我自己参加洪三雄夫妇跟洪三雄这个董事长跟陈立律师的这一场参会，那这场参会人数不多。里头洪三雄夫妇邀请我之外，还有他几位比较商界的朋友。那因为洪三雄夫妇他们长期做了非常多的公益事业，这些公益事业里头，老实讲，当粮草有限，对这个事情来讲，我们当然希望大家共享盛举。所以他的有一些朋友就来，可能有可能是我认识 A， 但是 A 介绍 B， 比如说好养生村对台湾这种老人化的影响，在台南啊，在高雄，他们纷纷建出这个养生村，有人就说，哎，这是这么好的一个事情，我来进行抖内，我就来捐助，也许我捐助200万、300万。在那个参会里面呢，我那天看到，哎，为什么这个关键时刻在讨论，我也在场的这张照片？哎，我先问你啊，你认识他吗？当然不认识啊。对呀。啊，文德，你在场啦？对，我们就在场了。那天有卓冠廷，有郑红怡，包括陈宇欣大哥，包括几个，还有静电视的总经理蔡昌波，其实也在。我就仔细回想，那这位人士是谁？后来问这个洪三雄董事长，你想想看，对于这样的人士，他愿意跟他们共同参与公益事业，一般人来讲会。你会有戒心吗？不有戒心啊，你拍照啊。不过我讲吼，因为换人家代志来讲，政治人物来讲，目睭还是爱病卡这个金的啦。那耳朵说真的，你也必须要完全打开了。虽然是防不胜防，可是如果他过去曾经涉及到枪炮弹药，甚至诈骗，甚至是一个通缉犯，那改了名字之后，就浑然可以躲过我们的法律，跟这么多的政要可以合照。这怎么解呢？这个就是我要讲的。民进党，我们先第一讲，从最消极的啦来讲，就是说一步一步来，就是说现在陈欧珀退选了嘛，OK， 然后民进党这个廉政会要讨论态度正确，也没有帮他背书，该怎么办就怎么办。陈欧珀犯的是什么？这个已经被扣押的这个曾先生 ，IMB 的主要的一个创办人，这家公司生技公司董事长叫挂陈振修。那这家公司呢，设址又设在陈欧珀宜兰的办公室，是不是？他长期提供陈欧珀办公室，这是第一个。是第二个又提供给他坐车。好，那黄国昌的爆料，他又说，哎，就有人警告过你啊，这个人这个背景不单纯啊，你充耳不闻啊，然后现在假装第一时间说跟他不熟啊、反正呢 ，OK， 那问题来了，只你看，连你都在场，都可以被人家做文章。我请问你，政治人物他可能只认识陈欧珀吗？他绿营可能认识多少人？是，那他只会认识绿营吗？他也会认识蓝营。当然，所以你看到他蒋万安跟陈振秀的照片也曝光了。对，好，那问题是这样，你如果只是这样，哦，蓝的也有，绿的也有，最高兴的谁？那个叫柯文哲啊，蓝绿一样烂，对不对？他又增加支持度。对，所以民进党，我刚刚讲最消极说，好，陈欧珀退选，负责民进党。廉政会要查办，然后支持司法该怎么办就怎么办，这只是最底线而已。好，我认为你要更积极的回应是什么？你不要只是被动防守，你应该针对这个问题，你非常诚恳、非常有决心的去面对。我比如这样讲，我们刚刚讲，哎，一个通缉犯呢，改个名字，啊，这种灾呢，悠游社会，到处行骗。我请问你，制度有没有问题？法规有没有问题？啊，你通缉犯后摆大概该秒的后啊，大家就可以受到启发了嘛。你怎么来补强这一点，对不对？这第一个。第二个，我就会想到什么，你知道吗？我说实在话啊，这有个陈欧珀接受什么什么办公室提供坐车吗？我相信绝对不止啦，蓝的绿的一定都一大堆啦。我们听到的就有一些嘛，因为他开销太大。好，那开销太大，我就在想，那正本清源之道是什么？你可能最大开销是。当一个民意代表，你要我可以告诉大家，选举经费一定是他最大的开销，对不对？台湾的选举经费太没有上限了，对不对？那我问你，选举经费又让大家包山包海，大家逼些军备竞赛，那哦加差机啊，加公狗，还广告牌，这边买10段，那边买怎么样？加西郎这边哦30块一下，我送几万份，30块一下我送几万份，你怎么办？好，平常不会对白包红包都要包，那都是开销哎，是正本清源。你如果节制他的开销，能不能就让风气再干净一些？这些问题可能避免掉一些。我记得
在日本、德国，他们都有很完整的制度。我特地打电话给我们好朋友石坂明夫，我说石坂啊，我记得听你讲过是。然后日本到底怎么做？因为日本已经金权政治也很痛苦。我就简单来讲，他就举个例子，他说他也是说从节制开销开始。他说啊，比如说第一，他说在日本啊，选举期竞选是这样，我只能竞选开跑前多久开始，好，然后到选举期间我都有规范的。好，那第二，我当然他有公费好补助，可是我也规范你非常严格。比如说我限制你的开销，限制到什么地步，你知道吗？但没这个规定的时间来对，但没下面得这样差几样。然后呢，你只能在这个地方贴你的宣传广告。所以你就不会有资，这武器不对等。有人很有钱的到处看板，那看板租金下去不得了，你不行。我让你就算是低门槛有能力的，我都能够参与。所以我限制你，这个第一个好。然后第二个，有价钱的、有价值的，你就不能哦。我比如这样讲啊，你送面子不会晒啦，不会三十块就物件不会晒。送传单可以啊，三十块钱以内也不行啊，不行。因为他跟我说这个叫什么笨蛋规定，我知道为什么。他说，哎呦。三十块，那我送十万份，我送二十万份，可不可以啊？哦，我这个三十块，我那个三十块，我送个十样，可不可以啊？所以不行，你只要拿到的是有价值，对你而言可以交换成，比如说卫生纸、矿泉水，这都有价值哎、欸，不行。但是你发传单可以啊？为什么？因为对人家讲，传单没价值，没有实用性嘛。可是即使如此，竞选经费是有上限的，他这个上限查得非常的严，在台湾不是哎、欸。台湾，请问一下，有什么上限？跟他毛不代级？即使有上限，他申报诚实吗？所以申报，我问你，申报不行又怎样？等于什么关系啊？他说在日本不是，而且我们是这样，我们都纸上作业，你申报就算了，对不对？被踢爆了就大家笑一笑就算了，在日本不是，日本人家是真的核实去查账，所以台湾要不要也有公社的会计师，我来核实查账，然后你如果超标，比如说他就举一个麻生太郎之前的秘书的例子，比如说他收了5000万的政治现金，一跟他报能清完，好，爆料出来3000万没报，怎么办？更小闹鬼辞职，对不对？辞职我就不追究你了。但是 but 如果你有对价关系，那当然贪污罪，这个都要法办。他们就是非常严格的规定，然后又限制你的选举经费，又限制你的花费的管道，还有白包红包不准包。我跟你讲，很多民意代表跟我说，因天下丢丢呢。如果这个有这规定，大家要减轻负担嘛。你自然而然，当你的开销不要那么大的时候，你不需要仰赖那么多的财团、私人企业家、金主的捐献，你是不是就比较能够从根本上面？这个部分车身的，我觉得现在民进党执政，我觉得民进党可以推。你知道吗？不是，这一定要2024谁当选之后才来做吗？没有，立即就可以去修正了。我告诉你，对，是不是？我觉得民进党可以做一件事情。那个听过有一个中部有一位一个家族，对，也要选举的时阵，因老爸在走，后生在走，查某囝在走。啊，走的时阵呢，比如讲，伊要去金华饭店，伊可能去红包是要送去三楼，啊，三楼呢，规层呢有5个拢在娶新妇，还是嫁查某囝，哎，同款呢。一出手一包是上万呢、欸，一孤单专包哎、欸，还有小区，哎呦专包呢、欸，我跟你讲，别、人怎么拼得过、啊？你这个太小儿科了，不牢定呢、欸。我要不要给你讲一个钻石牛的故事啊？什么样？钻石牛家族、哦、他们家的儿子出来选，我相信是真的、哦、因为我知道那个理想钻石牛。算就给你，我是跟他给你，我就算就给你，因为我讲完，你们一定觉得我这个钻石牛称号讲得太好了。李定文妈妈告别式，白包多少钱？知不知道？65万，65万。OK， 我问你恐不恐怖？然后我还可以再讲吗？65万上节目是不是啊？上节目这个让督钱让他上节目，这也就罢了。是是是包月子，你有没有听过啊？天上自己包月子，就是说包月子，就是说只要他出现。摄影机要专门跟着，OK， 要拍他的镜头，是，你可以给多少钱？然后上次电视台某一位里面的人跟我讲，我都笑死，他说因为那个人个子小小的，对，他说，哦，他有次看到人群很多，哎，他个子太小了，淹没在人群中，不掉，直接那个人很用力的，好像那样拍开众人，然后把头露出来，然后就说摄影就，瞪着他，不然就没彩干啊，白做工了。越包越值、一个月几百万给你拱下去、啊、你觉得呢、我问你其他人有这个机会吗？是不对等、对不对？所以那这个都没有办法规范、有规范吗、
所以我告诉你，我认为啦，哈，民进党可以化被动为主动。嗯，我们除了好这个本来候选人退选负责，我们就要查这个清楚以外，我们也不是只是都泼粪抹黑，虽然对方国民党也被人家揭露一堆照片，可是我们是负责任政党。嗯，民进党我就要推出怎么样子正本清源、端正选风，然后带来一个亲民政治的根本之道，杜绝金权政商挂钩、金权政治源头。好，比如说我政治宪军法，我选举经费，乃至于政治人物跟这些这个金主、好企业主这些规范往来，你可以从内规开始嘛。我比现在要严格很多嘛，对不对？我宣示这态度，我宣示我要推动立法。我问你，小军，你觉得人民的观感会不会马上就不一样？会不会就是说，哎，你真的有心，你真的诚恳？我举个例子，赖清德刚上任的时候当主席，一下子民调拉高。嗯，为什么？那时候好多年轻人来啊，学荣案，对不起，好，我就规定以后民进党要参加公职的候选人，乖乖啊，把你的论文交出来。嗯，我们就是要通过审核，否则 你不要来，对不对？好，五虎见不？五虎见，对不对？哦，然后说哦，某人当中常委，这样这样，吼，拍谁？通过一个条款，对不对？我问你，社会有没有很多肯定？民进党不止止血，赖清德民调就上去，年轻人就觉得赞啊。现在柯文哲在讲新政治，柯文哲新政治什么啊？手术刀碰到西瓜刀，去跟中东锦河流，这叫新政治吗？我们不要挂羊头卖狗肉，我们新政治就是我们从根本的制度、法律上面来，我们要来做这个正本清源的解决。我民进党至少内规我可以做的部分，我要比现在规定更严格，我严格规范党公职。我就是清廉勤政爱乡土，我清廉的招牌，我不容蒙尘，叫国民党跟进啊。嗯，我问你，你这样是不是化被动为主动？是，你是不是化危机为转机？你是不是马上对照出国民党的不堪，而你是真的你有心改革，你不就抢回来了吗？是，你不就是议题主导权了吗？民进党现在让我觉得一个很大的危机，就是包括那个 F4 包括其他一些人，他不断他不用提什么政策，他就一直丢，而且每次丢议题都引起非常大的震撼，都是大新闻哦。对，然后快速传播，快速传播，对不对？快速传播，他们的频道都开始讨论，然后他们的媒体不止哦，所有的频道都讨论。对，蓝营绿营都跟着国民党所引领的方向，主导的议题进入他们的议题跟战场当中。那我问你，你不就失去先机的吗？选举最机会就是什么，你知道吗？你没有你失去了主动创造议题的能力。对，你进入人家战场，你只能被动防御，跟着人家起舞。我告诉你，这几波下来，从卡管案到我们现在讲的 IMB。你认为不就是这个样子吗？那我问你，伊安尼就吼吼变酸气的吼啊？为什么？因为吼吼这代志是个草包，不能跟人家政策辩论啊！我得吼吼给你带物件出来，你就规工对着我公公公公说，安尼就好啊。我草包提升不了自己，我把你拉下来不就好了吗？然后另外一个受惠者叫做柯文哲啊，两党一样烂。而且草包现在很聪明了，有贼头之称的侯友宜找上了台大校长，对不对？那我说人家有策略啊。对，如果他要拉拢是深蓝的选票，我想请教美美一个问题：什么时候在台湾深蓝外省人愿意把票投给本省人？你难以想象，对不对？我们坦白讲，我们也不客气的讲，我们也必须要老实的讲，国民党从李登辉李前总统之后出头路高，有哪个本省的？没呢，对吧？现在来一个侯友宜，问题在这儿，侯友宜不是李登辉啊。侯友宜两岸关系一直在想，不能做强国棋子，那后面应该是输棋。国防呢？他国防他知道什么？侯侯变国防，侯侯变外交，短期台湾，他只会这样。纽约时报报道说，他拒绝接见美国众议院议员，人家来访呢。好奇怪哦。不会啊，很多的国会议员，我记得上次捷克的议员访问团，非常多的国家，你到中南部，不管黄伟哲、陈其迈，都是积极要与他同框，跟他对话。为什么侯友宜对于美国众议院来访，希望去拜访他，数度拒绝？你觉得为什么？我跟你讲，第一，对别人不合理，对侯友宜很合理。那为什么？草包啊，不能露馅啊，共丢未变了。不是更不能，他要你不会讲英文没有关系，找翻译就好了。问题是连中文都讲不好啊，他没有政策内涵，你要他讲什么？好，老美问他，哎，你对九二共识是什么态度？
你没有发现到先不他不敢回吗？嗯，他知道台湾社会，我现在会讲，我有我的核心价值。你的核心价值是什么？你讲够是、啊啊，你知道啊，你知道，你讲，你讲，你讲，不能这样子，他马上露馅嘛，就好像。他为什么迟迟不敢表态？后来人家说，其实还有一点很重要一点是什么，你知道吗？嗯、他不是除了要躲避议会监督啊，他怕他太早表态，太早成为候选人，他就 逃避不了啦，对不对？嗯，所以绝对不能露馅 ，OK？ 那与其露馅，不如逃避，逃避还可以制造一点假象、幻想，距离就是美，你没看到吗？距离就是美。真的，国民党提名他以后，《纽约时报》居然说什么？嗯，白纸。好、哦、啊，白纸没有坏啊，还要观察嘛，因为你白纸嘛、嗯哦，然后说它是相对温和，广受欢迎、哦、是国民党决定要提一个相对。你确定这是一个新闻还是一个？真的有还是广宣啊？因为我们看很多的报纸，不是广宣，没有，你看一整版有时候是一个广告，那用新闻式的一个编排，我们这个叫做广告式的新闻。他们就说《纽约时报》有评论这样、哦、，OK，、啊、哎，有这个评论，我觉得啦哈，各位不要忘记，国民党有驻美代表处哎、欸，是王金正这些人是常在那边游走哎、欸。哦，朱颖九月份不是要带侯友宜访美吗？我跟你讲，这个叫左右护法来了，哦，左右护法，一个黄介正，一个是党主席朱立伦，对啊，啊不，侯友宜被攻下。啊，所以都没讲话啊！不，那朱立伦去讲的哦。你的证件是什么？哎、欸，这个最好笑的是，你的证件是什么 ？Good good do things， 听我，呵呵做代志。Good good do things， 你不能这样子嘛，对不对？那怎么办？朱立伦嘛，王介正呢？左右护法呀。可他们要行塑什么？他要行塑一点，就是说，你看，我们找一个虽然是白纸一张，但是基本上我们是相对温和的哈、嗯。因为我甚至怀疑是说。郭台铭那个时候被放弃，跟郭台铭他太大胆了，什么金门和平宣言说要开启大谈判时代，外媒哦，美国的报纸哦，一些重量级的报纸，包括很轻松的彭博社，都批评哦，都说太过轻中哦，引人疑虑哦，庞大的资产在中国怎么怎么，他要开启谈判，哎，朱立伦在维基解密叫 protected 哎，他不是说他是宪民吗？我问你，他看到了，他自己不会觉得安内唔丢吗？有没有可能是这样？所以郭台铭太激进了，侯友宜叫白纸一张，可塑性高，但是侯友宜本身是草包、嗯哦、这个又临时恶补不了，那怎么办？我紧好，我的板身的喝，嗯，边啊两个替我讲，啊，因讲的都是我的意思、嗯、啊。当然之前大家会事先套招，那朱立伦一定要贩卖的是什么啊？国民党这个我就要讲第三点要提醒的。国民党一定要贩卖一种，就是说，哎、欸，我们呢，这个呢，不会那么轻重，好、哦，不是像郭台铭那样子激进的，然后我们会降低两岸关系紧张，但是我们心里头还是非常亲美的，好、哦，我们一定是自由民主的一方啊、嗯哦，我们要维持现状、嗯嗯，是，他一定贩卖这种东西嘛，嗯，好，跟民进党有什么两样？听起来像民进党的诉求啊。现在这边少了一个角色，叫做共产党。我现在讲第三点非常重要，就是什么？各位，你认为共产党这次介入台湾的大选的选举一定介入？我们1996年选举以来，他就是不露面的参选方、嗯，而且我可以跟各位保证，他介入的力道一定是前所未有的大。我们换位思考，如果你是习近平，哇，今天各位务实的台独工作者、嗯，那是不是狠狠的打了习近平一巴掌？对台政策全面挫败，全面挫败。所以怎么办？给你搞破坏，给你搞介入选举。那怎么搞呢？好，它一定是两条路线，好，互相辩证来使用。硬的那一手，我现在就可以跟各位讲，我们其程都算得出来。下半年8月份，我们的友邦不是什么总统要就职吗？嗯，那很可能我在想，蔡总统会把这个交给赖清德、赖夫去出访，他还可能过境美国呢，是对不对？嗯、好。啊、中国人可能会来给你军演啊，来给你干嘛干嘛，有可能是在11月不会啊、欸。如果侯友宜当选，就共机不会来军演了。对、啊、对对对对对，这、啊、是硬的一手，哎，两、欸、岸就降低紧张、哦。开玩笑了，观众朋友，哎，我跟你讲，他们就营造这个气氛、嗯，好，这个票投民进党，青年上战场，这是战争与和平，对不对？的选择我都会背了 ，OK、嗯。好，11月 APEC， 嗯 ，OK， 可能够他们要作乱啊，可是作乱的一手他不会放弃，但是他知道他做的太过分。反而会帮民进党助选，好，从以前这个朱镕基一拍台湾人，对不对？先台独没有好下场，哎、欸，选到李登辉、嗯，对不对？好，好，选到陈水扁，对不对？周子瑜事件，你看帮民进党吹了多少票？那他也知道，现在全世界的氛围是台湾有事就是世界有事，从 G7
对不对？到最近哈，这很多大家的啊，这个国家的发言，到我们要参加 WHA， 史无前例，那么多重要国家帮我们讲话，所以他知道我要武功台湾，武统台湾不可能，所以他为什么文攻啊？你看到最近很多迹象哦，什么时候共产党内部，哎，以前小粉粉不是都很亢奋吗？大家都要把台湾收回来，武统台湾，现在居然跟你说，对耶。百分之二十几是反对武统的哦，是好怪哦。对，然后百分之二十几，请问一下，中共什么时候有什么时候民意调查？什么时候尊重过民调？是他放消息出来，武统台湾说不可行，哎，不可行，中国要付出很大的代价，这些病先忘了。对啊，二十几趴，另外二十几趴是觉得要用其他方式。照道理，应该从两天关一下对吧？对啊，哎，这个是接近五成哦，加起来哦，反武统的五成哦，是为什么？他在营造什么，你知道吗？软攻台湾呐、啊，我现在要笑脸攻势啊，对不对？我对来武统你不可能，我气牙牙，我战狼外交，全世界都要来对付我。好，我就对你台湾用软的，你们其他国家讲什么，我还可以分化你内部，我还可以跟国民党助选呢、比如说，他就跟你讲说，我们要交流，对不对？我们要这个两岸心灵距离要拉近，我们有哪些会台政策，我们要怎么样？或者是说呢，哎，派一些什么什么采买团又来了、跑去蓝营执政的县市区别对待，释放很多的利多了啦。那国民党这时候说，你看，只有国民党执政，两岸就能够降低紧张，能够务实交流。我们顾主权，我们又过不到。不会啊，你知道现在在执政的七年来，台湾的一个出口到中国的数字多少吗？在所有的出口里头，中国还是我们出口的第一大国，对，40%，对啊，对啊，这个数字从2000年，包括了历经八年的国民党执政，到现在蔡英文的八年执政，这个数字其实还是居高不下，甚至很多人都想说啊，台湾跟中国这么紧张，为什么台商还是拼命去做事呢？可是我跟你讲、那怎么办呢？中国是这样子哦，中国是这样，它很多是进口什么？进口我们的电子零组件啊，是对不对？关键这个零组件呢、所以他需要台湾。可是你要知道，统派的会讲说，你看台湾没有中国，我们就贸易逆差、对不对？然后你再想想看哦，疫后大家要复苏，那这个时候之前不是前几天才放个消息说，哦，他们要开放自由行，没了哈、是，哎、啊，那主动出招嘞。啊，你台湾被绑啊，没绑。是，哎，可能很多人希望他来啊，陆客来活络啊，地方、没错，我最近还听到很多旅行业者来讲，他们实际上还真的是。很盼望，就双方面，不是只有旅行业者。我请问你，他们来要不要食衣住行娱乐？是所有的行业都牵涉到他们的一个，他可不可以出招？生存的问题。他也许不用真的讲，他不用真的放，他只要嘴巴这样一讲，国民党再一插个边球，那你民进党在说我们应该务实管理。哎呀，天啊！我不知道这段时间各行各业因应过去，你们大部分都是大陆观光客来，难道都没有做一点点转型跟因应策略吗？因为早期来讲，的确是缩起来了。你的餐饮业、你的旅游业，包括你的，我说那一条龙方式，各行各业都受到影响。可是这么多年来，难道大家都没有得到教训吗？我可以告诉你，不转型，你就是一定要等着中国的观光客来，你才有生机，你才能活下去。是这样子吗？可是小俊，这是从我们的角度看呢。国民党宣传术不会是这样哎。是。国民党宣传是说，台湾，你看现在大家都解封了，只有你们心态不解封。我们都希望有观光活水，创造经济利益，好，你们就是只会有意识形态卡关，对不对？搞得两岸兵凶战危紧张，你们整天只会当这个，比如说只会想要买武器，好，可是呢，你们得把中国当作这样的仇中，好，结果呢，其实可以务实教育，你们都不做，比如说这样子，好，台湾有一些经济选民哦，他是站在另外一个角度看问题的。对吧？啊，你过去说疫情管制，啊，起码大家都开放啊，是对吧？大家国家嘛对中国开放，你想嘛要安尼？你就是头壳顶壳壳嘛，好、干那规工还买武器嘛，然后大家真正紧张嘛，可能因为那你无咧讲台湾的北岛啊，咱三顿拢讲袂，讲讲讲你一些形态啊，你在创啥？我问你，而且民进党要哪讲？所以嘛，要哪讲？这个就是我讲的哦。要哪面对这样的一个论述？民进党，你就必须你要盘点，你知道吗？盘点什么？国民党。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的牌是什么？战争与和平牌。你看得到从共产党的迹象，他们可能将来就是这样唱双簧。你要怎么因应？你要怎么面对？你有没有可能办法化被动为主动？对不对？你有没有办法让大家觉得说，哎，其实民进党之前我是有序开放，而且我是有很务，我也很愿意务实交流，哈。然后我是要够巴豆，够个够租款。你有办法让大家感觉到说，我这条就是真真正正可以维持永久的和平。还有没有可能，
另外不是只有被动接招，我有没有可能跟比如说美国、日本这些友好国家，国际氛围对我们这么好，请他们多多帮忙，在国际上多站下，比如说我们都能够参加某一些很重要的一些国际组织，或者说他们如果另起一个炉灶，什么台湾当观察员、受邀论坛干嘛干嘛，我问你有没有大大加分？会耶，这些都可以有的嘛。你就是放眼国内乃至跟国外的友好力量、民主力量来联手制造利多嘛。那问题就是说，你要把这些可能的他们的攻击点，你要盘点出来嘛。我刚刚讲随便讲一个，不就两岸战争与和平牌了？再来，你看他们会有泼粪牌，他们会有仇恨牌，仇恨牌什么？我跟你讲，高端一点的出来救援，你不信吗？过来呀嘛，对不？好，这个已经是老案子了。可是他每天他会有一些新的东西在燃烧这个仇恨值。你怎么去因应？你怎么去面对？哈，很多东西你都可以想到他们的攻势，你自己要先盘点。你要学会化被动为主动，你要让人家看到的就是说，哎，对不起，我是面对问题，我是勇于负责，我是愿意在原来基础上更加精进，对，我的执政才让台湾不只是确保主权，而且经济上什么我们都会顾得很好，然后我们而且要带来一个新政治新气象，我不是嘴巴讲，我不是只会泼粪，我是真的有办法的，我是真的负责的，我告诉你，你就把议题主导权抢回来了，人家也会很肯定你，你就不是在跟着人家进去战场了。是，对，选战就是这样嘛，多算胜，少算不胜嘛。然后我一定最坏的打算，最好的准备嘛，我一定要先盘点他会出什么招，我能够预为因应的嘛。我要来讲问题的根源所在是在哪里，我怎么样，如果有制度面要改的要怎么样子，我怎么样宣述我的立场，我的方法。我告诉你，一次讲话，你都点起啊，他们相形见绌。柯文哲跟白宫蓝绿一样蓝，太不丢。国民党的仇恨牌、抹黑牌。负面选举牌怕被丢，可是民进党你是化被动为主动，战场在你这边，对不对？那你这一切你才能够说服人民嘛，你可以争取到更多嘛。我觉得如果这样的话，现在赖清德的困境在于说他35%很稳，他天花板上42%，你怎么再突破？你怎么耳目一新？我只能说，你如果是被动消极因应，你够基本盘有，你开拓盘要开拓盘就真困难啊。好，所以你一定要以这样子不进入敌人战场，我要议题设定能力，我要能够因势利导，然后我要事先盘点，我要做最周全的准备来化解来应应，那要有一些新的策略跟思维。好，那国民党 F4， 民进党可以有 F5 F6 F7 F8， 好不好？那个什么 F 赛车都可以 OK。 好，但是你要更有战斗力，是，那绝对不能失去让人民投票的热情。那我就在这一点上面你要更精进，这是我目前为止，我老说我对民进党是有一点点忧心的，我觉得太被动了。 我觉得美美这番话啊，三方的阵营都值得听，尤其是赖清德的阵营方面，不能够完全在让对方主导的议题当中进入你进入那个战场 你就失了先机了，你没有办法主动出击，这是在战场当中一个非常不利的位置。当然我觉得国民党有属于他的战略是正常的，国民党不出战略，国民党不出他过去的这种所谓的策略的那一种被认为某种程度带风向黑的不叫草包，不能向上提升，只能拉着你向下沉沦，可是这是关键啊，就是不管你各党之间各个候选有什么的战略，可是要回到候选实质本身。对，所以我们才会说，那候选人比如说像侯友宜，你认为侯友宜的两岸国防的外交啊，真的 OK 吗？他真的可以成为一个国家元首吗？因为联合报在5月21日所公布的民调里头，大家问了一个问题啊，这里头因为赖清德是从27%上升1%到28%，那比较有意思的是侯友宜，他从原来的4月26日的29%呢，他滑落了5个百分点，成为24%。那柯文哲是23%到22%，只差1个百分点，没有差距非常大。侯友宜滑落了5个百分点，你看到未表态的在4月26日由原来的22%攀升到27%，有5个就主要是不表态，未表态不表态的。那这个侯友宜可能要自己想想看，为什么在国民党中央决定征召你之后，你的民调滑落了5个百分点，那未表态的增加了5个百分点，他们为什么转趋保守？他们在观望什么？如果在两岸国防外交方面的确是你有待努力的方向，你真的可以超越现在已经7年执政的蔡英文总统吗？
其实蔡英文总统，妹妹，你有看到在520那个蔡英文总统在特别提到，过去的六大核心战略产业都是在可观的内需当中所缔造这种技术的优势，而且全球的供应链当中已经树立了无可取代的一些关键的地位。比如说，我看到他提到非常多的数字，蔡英文总统特别提到，比如说七年前的新南向政策里头，在去年一整年新南向出口金额达到969亿美元，那不止布局在海外，还迎来投资的一个大爆发。比如说，境外的资金回到台湾已经审查通过将近2.4兆，这都代表世界对台湾的一个信息。我意思说，这么多具体的数字，有没有看到去年再生能源的全年的发电量也首度超越的核电？这一些具体的数字都告诉我们，蔡英文总统可以办到了。那侯友宜呢？如果你要成为真正的国家元首，可不可以展现你具体的一个能耐？他有什么能耐啊？我不客气的讲，是要回到韩国瑜，还是回到马英九？我请问你，是他会热心的在，比如说在有关于新南向是，然后转移市场吗？他就往中国走回去是，想大家想都知道的嘛。这第一个，然后能源可能回去拥抱核能吧，他不是国民党不是永和党吗？你就再生能源继续下去嘛，再来增强国防。你认为啊？这边我要提醒大家，不是只有总统要赢，国会要过半，不然太可怕了。阿扁时代武器买得到吗？如果不是马英九加宋楚瑜背阁了68次的军购，我们柴油潜舰早就有了耶。我们到现在没有耶。所以现在对美已经通过的军售案，在立法院未来，你如果国会没有过半，如果不是民进党执政的话，我告诉你，有没有可能一一被推翻？我告诉你哦，这里面有一个人，我只要想到我就气，那个人叫柯文哲，那等什么？三党不过半，他是关键少数。好，未来谁当立法院长？你可能要问问他的意见，未来这个法案能不能推得动，预算能不能拨下来，哪个优先哪个优先，他是关键少数，他可以干港。各位有没有想到那个厉害性？那你觉得其实两岸一家亲结果关键少数结果可以从这个墨绿华丽展身到赖英德好爱他，你觉得这样子的人是好面对对台湾引子气使，面对中国从来不敢大声，从来不会说错话，从来没有亚斯伯格症，这样子的人来当国会的关键少数，三党不过半。你觉得台湾还有什么？那有很多过去的绿营人士站在他的身边，站在柯文哲的身边。柯文哲号称2014年这种打破要推倒蓝绿之间的高墙，他想要复制。观众朋友，你觉得2014到现在将近10年的时间，他可以复制成功吗？谢谢于美美，谢谢所有小军 Trump 全球华人，我们下次再邀请于美美，因为整个状况还在改变中。就像侯友宜那天有人就问我说，你干嘛侯友宜副手是谁？我还不知道，突然间隔一天就冒出了管爷啊，真的是管爷管侯贼头。可是我跟你讲，我这插一下嘴，还是侯管爷呢？不管是不是管爷，他已经先赚到了啊，先赚到了，已经先炒作一波了，是对不对？对啊，这个为什么先达到了？为什么蓝营方面整个屡屡可以主导议题、创造议题、带流量呢？思考一下，问题出在哪里？谢谢大家，谢谢，我们再会了，谢谢美美，拜拜，拜拜。大家看好无人机未来的市场，也看好无人机在嘉义所提供的场域，很方便的可以在农业上照着路径喷药的量，把药液喷洒在农田上面。用无人机搭载群飞设计，把地面的通讯直接带到空中。国防用途上面可以搭载一些武器设备，做一些防卫用途。研发创新中心的设立，再加上航太园区，无人机国家队现在已经在往成功的道路上迈进。4 3 5 4 3 2